用双脚丈量眼前的路，用双眼绘制心里的图。世界是一本书，让我们一起书写期待，翻开精彩。欢迎收听《走吧去旅行》。我是嘉安，欢迎来到每周一至周五下午4点钟到5点钟为您播出的《走吧去旅行》。今天的单元来到的是旅人故事书。我们在空中为大家邀请到的一位来宾呢，我想大家在2月份应该有听过，他的名字是林博宇老师。他在2月份的时候跟我们分享了很多普罗旺斯艳阳下的生活以及迷人的精彩。今天我们特别邀请他再回到我们的节目当中。我们这一次呢，要来寻访蔚蓝海岸的绝景秘境。嘉安有听过一句话，他说20世纪欧洲的上流社会曾经流行过一句话，他说是天堂就是生在坎城，活在蒙地卡罗，死在蒙顿。刚刚这三个地方呢，都在南法的蔚蓝海岸。哇，这样听起来是不是觉得毕生应该要去一次蔚蓝海岸走走逛？我们先欢迎我们现场的来宾，也是博宇老师。老师好。嘿，大家好。嘿，我觉得老师真的很厉害，你从一句法文都不会，然后在法国生活了10年，然后现在回台湾还教法文跟西班牙文，对不对？对，那因为你在法国生活，你不会法文，那当然就是一个很大的问题，所以想办法也是要学会法文。哦，就没办法，必须要沟通，要生活，就 对。但很厉害啊，可以学到很专精，回来还能教，这不容易，可见你对法国的热爱程度，是非常非常的深刻的。今天就邀请你来帮我们来聊聊，上次从普罗旺斯，这次往南一点点走，对不对？对，其实应该是往东边一点点走。是是是是是，这个蔚蓝海岸的名称是怎么来的？那这个蔚蓝海岸的名称，其实我不晓得嘉安听起来有没有觉得这个名字就听起来很美。是，对。可是它有别于其他欧洲地方的这个地名的话呢，是因为其他欧洲地方你可能会想得到，就是它可能后面有宗教啊，历史的背景。那蔚蓝海岸这个名称呢，其实是一个法国诗人他在1887年所出版的一本书的一个书名。那其实这个字，其实在法文里头，它算是比较特殊的一种，就是描绘一个非常蓝，就已经不只是蓝色，是非常蓝，很深刻的那种蓝色的那种意思。也因此呢，我们就一直沿用到现在。只不过呢，他当时候写书上所写的、所描绘的这个部分呢，是从法国的马赛，然后呢一直写到就是意大利的热那亚，就是这一块，就是在这个地中海的沿岸这一块，他把它称为就是蔚蓝海岸。可是他跟这样的一个就是区别，跟我们一般在普罗旺斯或者在蔚蓝海岸这边我们所认知有一点点差别。因为呢在普罗旺斯人上面，人他们觉得就是说蔚蓝海岸它大概是从就是所谓的都隆，就是在土伦这个地方，等于就是它是比较靠近坎城这个地方，然后这一条一直到这个蒙顿。刚刚这个嘉安有提到这个蒙顿，那蒙顿就是在法国跟意大利的交界的地方。这一块的话，我们这大概就是现在普遍认知的蔚蓝海岸。那反而倒是马赛一直到土伦这一块，我们叫做普罗旺斯海岸。原来是这样子啊。所以其实它还是有历史的缘故，然后背景去被区分，有几个名字来源这样子，就是。对。好好好，那你今天特别选了这个地方，我也是想好奇说，哇，这大家都是觉得感觉光听到这个名字就已经徜徉在这个海岸线当中了。来到这里呢，有没有什么特别的景致？我们是不是先从这个地方的一些人文风情开始跟大家聊聊 ？OK， 好，我想就是大家对于这个蔚蓝海岸，它都会有一种憧憬。对，这种憧憬。那这个憧憬的话，其实在蔚蓝海岸就大家都好像很有感觉的那种样子，就是它有一个得天独厚的这样子一个自然景观。然后再加上因为在蔚蓝海岸跟普罗旺斯一样，它一年都是超过300天的灿烂的阳光。所以来到这边，当然你就会因为天气很好，然后就是很容易心旷神怡。所以呢，因为这两个因素呢，也造成了就是在18世纪开始的话，蔚蓝海岸这边就成为了欧洲的皇室贵族，他们就是度假吗？度假，对，他们就是从18世纪中叶，尤其是英国人，可能家人没有想到说，
威兰海岸就怎么会跟英国人有挂钩？嗯，对啊，毕竟有点距离嘛，哈。对，可是问题是你就会发现，就是在这个尼斯，比如说它很有名的一个叫做英国人散步大道。所以顾名思义，那其实就是蔚蓝今天的这样子的一个观光的发展，其实是从英国人开始在这边哦。他们开始就是在十八世纪的时候，他们因为壮游的一个概念，然后来到这个蔚蓝海岸，觉得很漂亮，嗯，然后所以他们就从坎城开始，所以就完全是符合刚刚嘉安所说的，就是身在坎城哦，对对，活在摩纳哥那种意境，嗯哼，好，所以呢，就是在蔚蓝海岸，你可以感受到非常浓厚那种贵族气息。OK， 对，贵族气息，所以尤其是我想现在很多人如果没有去过蔚蓝海岸，可是好像也在电影中经常会看到蔚蓝海岸的那一种场景，对不对？是，有那种型男、名媛、千万跑车，对，然后到处都是那种度蜜月啊，度蜜月啊，对，然后那一种就是顶级饭店那种感觉。Uh-huh、但其实这只是蔚蓝海岸的其中一面。那蔚蓝海岸它其实，譬如说我们如果看其他的电影，譬如说。因为讲电影可能大家比较有感觉啊，然后呢，就比如说像《悲惨世界》啊，它可能就跟我们大家对这个一般出现在电影里头的蔚蓝海岸有点不太一样，嗯，好、哦、像那种碧海蓝天，法国片的碧海蓝天，然后呢，所以它其实在蔚蓝海岸它还有很浓厚的这种异文气息，嗯，然后甚至在它蔚蓝海岸，我们也把就是阿尔卑斯山也把它囊括在里头的话。嗯，那当然就还有很多就是在阿尔卑斯山少女那一种童话故事的世外桃源的那种感觉。Okay. 嗯，所以它也有一些大自然的景观，比如说一些山景啊、山谷啊等等的，对不对？是是是是是。OK， 好酷哦！光这样听，嗯，不是只有去就是沙滩比基尼了，其实整个城市，我觉得它的风味应该也是非常迷人，非常适合大家，不管是想要去放松啊。去家人旅游啊，或者是你就是想要去感受一下，你说300天都是艳阳日是吗？对，因为其实你到蔚蓝海岸，我觉得蔚蓝海岸之所以迷人，是因为它有非常多变的一种风貌。嗯，它除了自然景观之外呢，还有那种很脆脆的人文，就是我们现在可能大家比较熟悉的一些艺术大师啊，嗯，像毕卡索啊、夏卡尔啊、马蒂斯啦。啊，他们都是在这边的哦，就是蔚蓝海岸都是他们的这些啊灵感的泉源。那除此之外的话呢，我们当然就是你有好看的风景，对对，然后我们当然还有就是说。好玩的活动，对，我觉得一个地方它绝对不是只有景色而已，还有很多跟人相关的活动衍生。像这个地方应该还有很多的，比如说节庆啊，他们都是怎么过节的？因为这个地方已经这么的，我觉得是雍容华贵吧。被你这样讲起来，感觉来这边就是要度假，然后非常的休闲，非常的自在。那这边的人们本身，他们都怎么样欢度他们的节日呢？而且坎城影展也在这里，对不对？对对对，嗯。所以呢，我们很多就很多听众在听我的讲座的时候，通常会问说：“哎，老师，什么时候去蔚蓝海岸玩是最好的时刻？”哎，通常我回答就是说：“随便你啊，一年四季，一年四季都可以。它300天都天气很好呢。”对啊，对啊。然后除此之外的话呢，我们来介绍一下，就是它一年到头的一些比较著名的活动。哦，太好了。我们就从1月开始 ，OK， 从1月就有了哈。1月到3月的话呢，是蔚蓝海岸的这边的那个含羞草花季。哦，含羞草。对，就是它大概有长130公里，沿途全部都是黄色的这个含羞草，所以就可以去摸它。可以摸它，可以摸它。摸它，然后就会睡着这样。对，可是我想大家应该都要戴口罩。为什么？因为你如果很容易过敏的话，那个花粉会乱。应该可能需要哦。对，可是就是如果你从远看的话，它真的会还蛮漂亮的，一片绿油油的，对不对？然后到了2月到3月，就是2月中到3月初的这段期间的话，其实就是嘉年华的时间。哇，听说是法国规模最大的尼斯嘉年华会。对，尼斯嘉年华会的话，它其实就是也被列为就是世界三大的嘉年华会其中之一。嗯，然后呢，而且就是它不管是白天或是晚上，它都有那种很巨大的这种花车的游行，那，有很多的表演，其实也是很热闹很有趣。好，如果就是你看腻的就是所谓的就是用花做出来的花车的话，你可以再往北一点点到蒙顿。嗯，蒙顿一样，它有它自己的嘉年华会，可是它不一样的地方，因为蒙顿它盛产柠檬。嗯，大概就是全世界唯一以柠檬为主题的这个嘉年华会。所以它的所有的这个花车是用柠檬，
做的吗？用柠檬去搭出来那个花车的那个样子，就堆叠出来。对对对，然后在大街小上都会有出现，就是以这个柠檬，然后多出堆出来的，像比如说人像啦，然后一些图案啊，然后门牌啦什么，就是也是很可爱。哇，它那个城市印象好明显哦！对对对，非常明显，非常鲜明的。对，我来到这地方就是可以看到很多很多的柠檬，而且路上随便捡都有的感觉。嘉年华会所有的东西都用柠檬堆的耶，可以不用捡，你可以就是旁边那个有没有偷偷给它摘一颗下来，非常随手可得就对了。对，接下来呢？接下来的话，我们可能就到五月的时候，就是很鼎鼎有名的坎城影展。好，那坎城影展的话呢，因为坎城影展其实那时候，因为坎城其实很小，所以呢，通常我不太建议大家就是去就是为了去影展而去影展，对，去影展去影展。但是如果你真想要感受一下，就是当明星的感觉，其实是可以去一下的。你是说感受那个红地毯？很气势磅礴的感觉。其实不用走到红地毯，其实你只要在街上走路，你穿礼服就好了。你穿礼服就好，然后你就会发现呢，就是呢，闪光灯就会开始那样此起彼落。你确定吗？确定，我非常确定。一般人，只要你穿那个礼服，你知道为什么吗？为什么？因为那是街边的这些摄影师。OK。他让你有这种就是那种巨星的感觉，然后拍完之后再跟你收钱，看你要不要照片。我就知道。我曾经去美国纽约就是这样，然后他就跟你马上叫你跟你说，哎，20块。我想说，哈，发生什么事吗？对，然后你就会想起有朋友会提醒我们说，这种时候千万不要答应他。哦，可是这如果是在坎城那个规模，我想应该会比这个你在美国遇到的经验还要再就是更像巨星哦，因为真的会就是会涌上来一群摄影师，专业的专业的，你知道看那种巨炮啊什么之类，真的就是因为他们可能真的会去拍。这个明星，所以就是如果你在坎城，因为我第一次去坎城，我不知道，你知道吗？然后你有盛装出席吗？我没有盛装出席，因为我不走这个路线。但是呢，我们是去追星，有没有想说坎城影展可不可以在那种大街小巷，你会遇到了国际巨星之类的？然后就看这边怎么这边也闪，那边也闪，结果后来发现到底是谁？对，然后发现是。怎么这些人我都没有见过？是这到底是谁、啊？对，后来发现其实就是路人。OK， 所以想要感受一下那个被星光闪闪、被注目的那种感受的话，對對對，就赶快来到坎城影展这里。五月份的时候，是会有那个大炮摄影师们等着你。对。对，可是非常棒。可是因为那时候可能就是旅馆什么等等之类，就会非常贵，就要看你觉得值不值得喽。了解。那接下来呢？接下来五月的话，一样，我们再往就是北边走一点点，就是从我们从这个到这个那个摩纳哥他会有 F1 的赛事啊。喜欢赛车、看赛车赛的朋友，或者喜欢哦哟感受一下这种刺激感的朋友，对，因为不能错过，不能错过，而且你要很早很早就要买票。对，而且是天价，但是如果你觉得就是值得的话我觉得这还蛮推荐的。那如果你像我就是觉得那个票实在太贵，我们可以大概四月底的时候去一下摩纳哥。为什么？因为那时候它的那个道路全部都已经重新铺过了。哇，你就可以打卡，有没有说我现在正在 F1 赛道上面开车。对耶，因为他们那时候在筹备当中，是不是？对对对对对。先感受一下，而且我们还比人家那个赛车手先抢先一步到达，是这样说的吗？因为你花了大概几万块台币，你只能在场边看。对，我们站在跑的呢。对，我们可站在那个路上跑道上呢。对对对对对。所以要四月了哈，各位。对对对，要四月的时候。好，那再来呢？再过来的话呢，我们六月先卖个关子，我们先到七月。七月的话呢，我们就是在尼斯会有喜欢这种爵士音乐的朋友，不妨可以在这个时间来到尼斯，因为它有就是欧洲规模最大，而且是全世界最历史最久的一个音乐的盛事。所以届时呢，所有的就是你喊出来的名字的爵士乐的明星，通通都会在这边做演出。哇哦！所以还蛮值得就是去参与一下这样子。是，就如果说对音乐有喜好的朋友，对，所以我们刚刚讲了有好看的风景，有好玩的这个活动之外，还有另外一个活动就是呢，它还很好吃。哎，来到法国嘛？对，来到法国的话，你就不吃美食，好像是，好像你知道少了什么？对，甘吉比的那种感觉。对，所以在六月的时候呢，这个地方可能就是大家比较不熟悉的地方，我们叫做木染，中文翻成木染的话，我们法文叫做木染。那这个地方的话，它每年六月的时候呢，会办一场叫做木染之星的国际美食节。我们昨天一般人都可以参加的吗？对，一般人都可以参加，但是要付门票。哦，OK，
这个门票该不会也是天价吧？不会不会，它就是有很多的等级，嗯，因为我们这个我们米其林星星在台湾这样子一个发表，前一阵子公布了，对，所以刚好是趁机之后可以跟大家介绍一下，你曾几何时可以在一个小小的地方，然后你看到厨师他身上背的这个米其林星星可以上达百颗，哇哦，上达百颗。因为呢，他在每年六月的时候呢，他都会去邀请啊，邀请大概就是上百位的这个世界名厨，嗯，然后呢，你可以就是按照你自己的喜好，你可以花个5块钱，然后就变成是去品尝，就有点像原油会啊，就是可以去稍微有点像 finger food， 你可以吃一点东西，对对对，感受一下，不是那种餐厅的，不是餐厅的，嗯，它是有点像原油会，然后就一捧一捧一捧这样，嗯，或者是就是说你有兴趣的话。你也可以花大概就是100多块钱欧元，嗯，你可以直接跟星级厨师学艺，哦，他直接教你怎么做法国料理，他可以直接教你啊，对的，对的，这不用报名吗？就是要报名，就是要买门票，买门票就是要报名的意思。哦，门票，哦，门票就是他可以，就是你可以 order 说你要去学这个东西。对对对对对，他有分很多种活动嘛。哦。对，那当然就是你也可以就是坐下来，然后就是品尝这个大师们的厨艺，嗯。当然那个就会是更贵，你要更早就先预约。对，然后他就是在那个城市的广场，嗯，那个城市很可爱，我们等一下会提到。哦，等一下卖个关子哦。对对对。好好，你看我们真的是整年度都可以来到我们蔚蓝海岸，对不对？不管你想喜欢赛车的朋友，喜欢坎城影展的朋友，嗯，喜欢被拍照的朋友，五月份的时候，哦，4、5月份的时候先过来。那如果想要感受一下嘉年华会啊，或是音乐季啊，你在2、3月的时候也是可以来感受一下。哦，那再来，刚刚我们前面提到，从1月到3月就有含羞草的花季，对对对。哦，那再来就是这个，这真的是让人垂涎欲滴的美食节耶。啊，那这不能错过啊，就是6月的时候去了嘛，哈，对对 对, 對，很爱吃的主持人这样子，赶快机票给他刷下去，哎，很酷很酷，我觉得真的是非常非常的丰富，等于是你不同的时期，你可以感受到不一样风情的蔚蓝海岸。对，好，那今天呢，除了要告诉大家这么多的活动之外，其实我们还有很多蔚蓝海岸的地方，每个地方其实它都有它独特的一些样貌跟风景，我们是不是就先从这个聚集全球最多度假别墅的地方开始呢？对，好，我们今天呢，首先带大家走的这个叫做奢华风尚路线，嗯，就是那种就是有点感觉上金光闪闪的那种感觉，金光闪闪，有，我们其实刚刚前面一开始讲的时候，我都觉得天哪，蔚蓝海岸被我们讲的好高级哦，它的确是真的很高级。您言下之意是不是它其实那个要价也不菲啊？是，好害怕。所以我们首先走的这个就是高价路线啊。OK， 而且呢，慢慢我们今天介绍的是呢，就是呢，真的是大家比较不了解的。可能比较不熟悉，比较没听过的地方，第一个要带大家来的这个叫做圣约翰费拉角，哦，法文我们叫做Saint-Jean-Cap-Ferrat，然后这个地方的话呢，它是真的是聚集了这个全球巨谷的这个度假别墅，这里什么都没有，就只有度假别墅，什么都没有，只有度假别墅。对，因为你要知道巨谷们就是那个全球的巨富们，是他们要的是什么，闹中取静啊，要闹中取静。可是为什么会推荐这个地方呢？首先，不晓得嘉安今年初的时候有没有去看一部电影，叫做《格雷的50道阴影》。我就知道你要问这个，我想很多听众朋友应该已经连续看第三集了，对不对？已经结局完结篇了。是，那第三集里头的话呢，嗯，那这个格雷跟安娜不就是成婚了吗？对。那成婚了之后呢，然后马上度蜜月。度蜜月，你知道度蜜月在哪里吗？圣约翰费拉角。哦，就在这个地方，就在这里，对，他就在这个地方。有搭着快艇吗？你看我真的有看，你在蔚蓝海岸，就是你只要口袋够深，你要做什么都可以。哇哦！对，你要开游艇也可以，你要玩拖曳伞也可以。哇，wow ，听起来就是一个很浪漫的地方。对，那之所以会介绍这个地方的话，其实就是因为这个地方的话，其实观光客真的非常少。如果是喜欢晒太阳，然后喜欢就是欣赏海景，但是又想要有一点点安静，嗯，的地方的话，那这里就会跟尼斯坎城很不一样，因为这里人真的会非常少，嗯，对于它就是一个比较，等于就是一个比较隐秘的一个地方，嗯，所以呢，就是如果你觉得你想要有那种格雷跟安娜那种情感纠结的时候，你不妨来到这个圣约翰费拉角，嗯，这会是一个蛮好的选择。对，哇，这个地方真的这样听起来的话，它除了去度蜜月啊，不然就是
这感觉去放空放松有点太浪费了，对不对？其实也不会啊，因为法国人他们都是别墅哎，对，那有办法对外吗？没有，他那边还是有旅馆啦，只是说那边旅馆可能就是那种超五星级的旅馆，会非常贵，非常高档的就对了。对，所以呢，我会比较推荐的话呢，我们可以到旁边有没有？嘿嘿嘿，我们接下来，对，我们都可以到旁边，然后就是你可以经过的时候去。就是去躺一下这个富豪们躺的这个海滩有没有？就一身、okay. 一身距离这个亿万富翁最近的距离的那种感觉。哦、oh, ，了解了解，等于你感受一下亿万富翁平常都在做些什么事。对对对，嗯，对，所以我们往旁边一点的话，我们带大家来到这个是艾兹，然后我们叫做 AIDS。那 AIDS 这个地方的话，它非常的可爱，因为它是一个很小很小的这个小镇、嗯。但是呢，它在法国这样的一个小镇，因为它是好像是那种悬在一个这个悬崖峭壁上面的一个整个一个小山头的，所以而且它就在海岸线旁边，所以它看出去那个地中海海景，真的就是完全没有遮蔽的一望无际的那种地中海的那个风景。而且你还可以从它的这个山顶的这个植物园的话，可以直接看到就是我们刚刚讲的那个圣约翰菲拉角整个这个海景，可以去瞭望那个菲拉角，对对对对对，是是，所以那个角度非常好，所以你可以到山顶上面的那个热带的这个热带植物园这个地方去看。哇，对，那这个地方的话呢，因为它是结合了这个所谓的我讲的这个奢华风尚跟这个艺文，好，风雅艺文的地方，所以这里面有很多的这个艺术家的这个艺廊啊、画廊啊，好，非常的这个非常的有趣，好，而且在里头的话，它有两个这个五星级的这个饭店，还有一个二星级的这个米其林餐厅。哇，对，可是如果你小镇真的是麻雀虽小，五脏俱全。对，可是我会推荐大家到隔壁有一个四星的这个旅馆，其实觉得很棒，因为它是公寓式的，而且它有一个超大的阳台。Wow, 而且它的要价就不会那么的贵，然后呢，你晚上的时候，因为那个阳台上面真的是很大阳台，你可以看到整个晚上满满的星星。哇，就是有繁星伴你入眠的那一种感觉。对，然后早晨的时候你看到，就是你知道太阳从地中海的海平线上升起，一望无际的那种感觉，然后可以瞭望那个海景弯角。哇，这样听起来，觉得整个人都很放松很慵懒了。我们要休息一下，马上再回来听听博宇老师要带我们继续往南法哪个地方走走逛逛呢？欢迎回来，走吧去旅行，我是嘉安。今天在空中邀请到的是法语老师、西班牙语老师，以及在法国待了十年的博宇老师。老师好。嘿、hey, ，Hello。Hello， 老师，我们刚刚聊到AIDS，对不对？对。AIDS是在您刚提到这个地方非常非常的小巧，我印象最深刻就是你刚刚讲的那个可以爬到那个植物园上面去瞭望我们前面提到的。一个圣约翰菲拉角，圣约翰菲拉角，对，哇，光想到，这真的很漂亮。就是你在那边打卡的话，应该就是可以有无数个站。我想已经不用打卡，那个在心里感受应该非常非常的那个澎湃吧。我想那个当下，那接下来呢，我们还可以去哪个地方？在 AIDS 的话呢，其实我们可以到旁边，就是在往这个摩纳哥的方向的话呢，有一个地方的话呢，我想这个应该就是。我不知道，但是我肯大胆的猜测，就是在中文旅游书都不会讲到这个地方，叫做蒜比角，我们法文叫做 Gap Zai， 因为它的这个就是它这个就是海角的话，它的形状的酷似那个大蒜，所以我们把它形状命名，对对对，然后叫做蒜比角。那这个地方其实呢，它不算是观光景点，因为我刚刚介绍这三个地方，其实都是那种你知道。有钱人、好野人的那种别野，有没有那种别墅的地方？ 然后这个地方也不例外。这个地方基本上就是当地的居民为多。可是呢，我之前呢，就是每次经过的时候，觉得这个地方的那个海景真的是非常漂亮。可是呢，就一直都没有那个机会，然后可以在这边好好的欣赏一下。然后所以这几年我发现，有几间这个别野这个别墅啊，他有在做民宿的生意。哇哦！对，所以大概就是你大概可以花大概。90欧到100欧，等于就是百元有找的这个价格，真的入住豪宅、欸。我们刚刚都是一直在外面看有没有，所以我们刚刚直接进去了。我们刚刚爬高看呐、然后走经过看呐、经过海岸看呐、现在我们可以直接住进去那个别墅里面，可以直接住进去。好，直接住进去之外的话，因为他们通常就是会出租的这个民宿都是你在一楼，他们就会住在二楼或三楼这样，然后外面一定有游泳池。
哇，你早餐可以在游泳池旁边吃，然后可以看出去就是地中海，也是非常漂亮，然后而且就是你可以有一种享受那种高贵不贵的那种感觉。然后而且我推荐这个地方是因为呢，就是我入住了他们这个民宿之后，发现就是他们会有就是那个区域的好像有点类似像私人海滩的那种感觉。哦，小海滩吗？对，就小海滩，很小的空间。对，因为那个地方进去的话，你就平常你如果每次真的是车子不会开进去的，因为我当初为了找这个民宿啊，我要开进去大概绕了15圈，会迷路，就一直绕出，一直绕出来，最后只好打电话说你们家门到底在哪里。太可爱了。对，然后你就是沿着这个就是就是山边这样子走下去，就可以直接走到海滩之外，它旁边有一个沿着真的是沿着这个海岸线，然后就是跟这个景观是合为一体的一个散步道，这个散步道真的不会有观光客去走，所以如果你有就是有刚好经过这个地方啊，可以去走走看，因为那个地方真的很漂亮，因为没什么人，你听到的就是海浪的声音。Wow， 你听到就是海浪声音，你看出去真的就是那个一望无际的这种海景，然后会在你旁边经过的就是慢跑的当地的居民，你不小心跟他撞在一起，也许就可以有一个械斗，有吗？因为旁边这人都是亿万富翁，转角遇到爱，海边撞见爱，这样子是吗？而且有趣的是，你也可以在 FB 上面又可以再打卡了，因为你可以从这里直接走路到摩纳哥。哦，对，你可以说我直接走路，我不是用步行的，就很像什么。当地人有没有可以直接走路，然后就到摩纳哥？哇！对，像当时我就是直接走路到摩纳哥，然后吃麦当劳，就没有关系。我们有到这个地方最重要，这样子。对对对。哇，这样听起来，这个地方不管是那个海滩，这海滩其实是很，就是不是不可能，它不是一个很大有名字的海滩，就是你就沿这些小径，你就可以找得到了，对不对？对对对，真的是跟大自然为伍的一个。对，小地方真的是很漂亮，就是像我那时候住在那边住了2天，我早上也去走，我晚上也去走，我下午也去走，因为真的是舍不得离开，对，舍不得离开，对，因为那里真的是非常的漂亮，这样子。好哦，这几个地方，我想大家光听就觉得真的是，高贵不贵。当然，有些高贵的部分呢，我们可以用眼睛看，用眼睛欣赏。那如果那个口袋满满的朋友，也可以去感受一下那种好野人的生活。当然，当然，对不对？对对对。对对对，那我们可以也可以用另外一种方式去感受一下，包含是一些小海滩啊，看一下一些山景啊，甚至是感受一下这个沿岸不一样的风情。对。那接下来呢？接下来可能要带大家往阿尔卑斯山走。我们去探访一下就是属于蔚蓝海岸的这种世外桃源这种感觉。那首先的话，这个要介绍这个地方叫做古洞，它的法文我们叫做古洞。那这个古洞这个地方，如果你问我的话，这边会是我推荐的必访景点的第一名。为什么？因为这个地方的话呢，它非常的小，这大概是我看过就是在法国最小的城镇之一。然后呢，它是建在一个海拔800公尺的一个峭壁上面。对，然后所以就是你可能要如果要到这个地方必须要自行开车，好，但是自行开车的话呢，请你就是在上路之前先学一点法文，因为很容易迷路吗？对，它很容易迷路，尤其是因为你都已经到了阿尔卑斯山上了，所以你不要想说你要靠你的 Google Map， 因为没有讯号。哇哦！当初我就是这个是过来人的经验呢，因为我当初我去第一次去的时候呢，就是想说我有 Google Map。对对，现在大家都很依赖 Google 大神。对，然后结果后来我就到半路之后发现，他跟我讲说在2分钟就到，我看前面是悬崖。然后呢，然后绕过去之后，他跟我讲说在5个小时就到。我想说这是怎么回事？我到底在哪里？这样子。然后所以后来还是就是直接就是看这个所谓的路牌会比较清楚一点点。那所以就是来到这个古洞的话，它只有一个这是所谓的出入口，因为它当时候在建的时候，它就是一个碉堡，它是一个就是很重要的一个战略地位的地方。好，可是呢，我们来这边的话呢，当初我印象非常深刻，一开车门。好安静，非常安静。你听到什么声音，你知道吗？在台北市，你绝对听不到的，绵羊的声音、羊叫声跟牛铃声。这阿尔卑斯山少女对，真的是，真的是，顿时间我也变少女的感觉，真的春心荡漾有没有？然后就是一打
海海们就很兴奋，尤其是如果说你刚刚是从这个海岸边这边过来的，有没有在那边就灯红酒绿啊，雍容华贵，来到这边会觉得哦，真的那种洗脱铅怀嘛，然后那一种就与世无争那种感觉，真的是来这边嘛，世外桃源，真的真的。然后呢，你再往上走的时候，你就发现这个城镇真的很可爱，因为它就只有一条街，那条街上就是我们会有一些就是那种艺术家的工作室，然后最主要是那种就是他卖那种水晶，都是一些在地的艺术家吗？对对对，就是他卖一些那种水晶啊、琥珀啊这样的一个饰品。哦，就这个地方它就只有一个，比如说一个什么什么大道。对对对对对。然后你所有的人都在这边，在这边买卖啊，生活上所需啊，或者是餐厅啊，你都在这边可以找得到。对。其他时间呢，你就回到我们的住宅地方，可能就是没有像我很喜欢这个地方，没有，因为你来这边的话，如果你喜欢山景的人的话，你这边真的可以待上一整天，因为它虽然就是它的大街是只有一条，而且这个大街说是说大街，你五分钟就走完了。哇！可是它旁边有那种小径，有没有？就是因为它基本上还是有一个盘踞山头的一个小村落，然后每一个小径走出去都会看到不一样的阿尔卑斯山景。Wow, 很漂亮，然后又很安静，就是连我们这种很轻声细语的声音都觉得是一种噪音，你就会污染它的美丽的那种感觉。在去面大家都心都静下来了，有没有？对啊，因为它的漂亮的话呢，甚至就是像我们刚刚讲的，如果说今天你有仔细在下一次有机会再重看这个悲惨世界的话，你可以仔细看一下，如果你有来到这个地方，因为悲惨世界有很多的场景就在这里拍摄的。哦，原来，因为它是一个中世纪的这个古城，所以在这个地方的话呢，你就会感受到那种旧时候的那种怀旧气息，然后可是呢，你就看到就是那种非常壮丽的那种山景，真的是会让你心旷神怡。这个地方我非常推荐，真的感觉来到未来海岸这个地方千万不能错过。哪里？古东，对不对？对，一定要去。法文怎么讲？啊，我们叫做古东。古董，对，赶快顺便跟老师学一下法语，这样子。好好好，那接下来呢？接下来的话，一样，我们也是到这个世外桃源的话，带大家来到这个地方叫做唐德，我们法文叫做 Dond。动的，对，但这个地方的话呢，它要去会比较困难一点点，所以我们基本上我们会搭火车前往，从尼斯就可以搭火车，然后它需要2个小时时间才会到，所以就是如果要去的话，你要注意一下这个车班哦，时间上可能要抓一下。听说这个是号称欧洲最美铁道之一，是的，是的，它连名字都很美，它叫仙境列车，你想想看，哇，好浪漫的法国人啊。对啊，因为它这个地方的话，这个地方就是这个铁道呢，它之所以特别，就是因为它是沿着这个就是阿尔卑斯山的山峰而建，所以它会采用了一种就是那种就是螺旋式的那种攀升的那种模式，也就是你就是从山下，然后这样子一圈一圈的往上这样子走，就是你这样绕一圈一圈，然后就是有趣的是哈，它会经过全程会经过107个这个山洞所以呢，你从这现在这个山洞出来之后，你可以看到你刚刚。往下看就可以看到你刚刚然后经过的另外一个山洞，这样会觉得就是还蛮有趣的一个感觉。是，对，然后它就是唐德的话，就是在这个铁道的最后一站，它的最终站。对，然后最终站的话，其实我一开始认为就是说，哎，唐德在这个阿尔卑斯山，因为它是二十座超过了这个2000公尺海拔的这个阿尔卑斯山山脉所环绕的一个山谷小镇。嗯哼，我本来以为很小，其实它并不小，它有点类似像法国那种大概就中型城镇的那种感觉。后来我才发现，原来它因为以前是这个法国跟意大利他们在运盐巴的必经的一个关卡，所以它曾经是非常的繁华的一个山中的小镇。但是现在因为当然就现在就没落了，有点类似像是被人家遗忘的那种阿尔卑斯山山城。所以如果你喜欢走的是那种怀旧，有没有？复古风，尤其是这边的话，很适合我们台湾很爱自拍的朋友们哦，因为都没有人。你是说就不会被挡住这样是吗？第一个是不会被挡住，然后你想要拍什么样的照片都可以。哇，就是，你可能在那边拍个半个小时都不会遇到一个人，而且还不会有人赶走你这样子，不会，也不会挡到别人，不会。好，太好了，这个地方是唐德，对不对？接下来呢，我们要休息一下，要再请博仁老师带我们去这个地方呢。我们刚刚有聊到非常让人垂涎欲滴的美食节木染，这是一个什么样好玩的地方呢？马上回来。
Hello， 欢迎回来，走吧去旅行，我是嘉安。今天我们在空中邀请到的是博宇老师，刚刚为我们聊的好多好美的蔚蓝海岸。我想来到南法的朋友，我想听完我们这一集之后呢，真的不能错过这个，不管是大自然的美景，还是富豪们眼中的海洋。以及别墅，如果我们没有办法住进那个别墅的话也没有关系，我们可以爬高一点到植物园去瞭望整个海角，我觉得那也是另一种人生的享受啊。那这接下来呢，刚刚嘉安真的觉得老师为什么要卖这个关子呢？美食节在木染，对不对？对，这个地方是一个什么样神秘的地方让老师卖了一个关子啊？因为呢，我想说，我们刚刚讲的是美食，可是，在讲木染的美食之前的话，我想要先提到一下，就是木染这个地方，其实它的异文气息也非常浓厚。然后呢，因为木染它其实离坎城很近，它大概离坎城只有6公里，然后开车大概10分钟就到，所以它算是交通也算便利的一个地方。那也因为呢，当初我们刚刚讲到的就是那个整个蔚蓝海岸的这个观光的那个开发的话呢，大概是以坎城为第一个这个动工的地方，是，所以呢，它的这个带动了这个木染的这个观光业，然后所以在这个地方的话呢，它也是聚集了非常多的名人，尤其是艺术家，对，那这些名人的话，当然就是没什么了不起的，因为我们提到就是你知道，就是写《美丽与野兽》的那一个作者叫做这个考克多。然后还有就是达达艺术的这个代表人物毕卡比亚，当然还有大家非常熟悉的有没有 Christian Dior， 就是我们讲的迪奥先生，是，还有圣罗兰，哇，圣罗兰 Saint Laurent 他也是在这个地方，他们都住在这个地方。然后但是呢，其中我最印象深刻的是，因为我很爱毕卡索，这是毕卡索他人生最后的故居。哇，最后这12年他在这边生活，对不对？最后十二年，因为很多人讲到就是毕卡索在法国住过地方其实不稀奇，你知道吗？是很多地方，是不是？很多地方，一直搬家。因为毕卡索换女人跟换房子一样快。哦。他的房子非常多，他的女人也非常多。不愧是艺术家的生活。是的，而且你会发现毕卡索所有的画作，就因为他换了一个女朋友之后，他的整个风格就会改变。对，可是呢，就是在这么多的这个他所住过的地方的话，这是他人生最后与世长辞的地方，所以他这个地方非常的特别。而且他最后他的故居，就他的在这边的这个庄园，最后是以台币7亿元卖掉的。哇。对，所以这个地方呢，其实它整个这个是因为我们常讲，就是说，如果你有艺术家在这个地方，那你这个地方的房地产就常常会跟着水涨船高。对，那所以我在这个地方的话呢，其实如果你到这个木染来的时候呢，你不知道这些故事背景的话，你光看这个城镇，也会觉得它就是一个很童趣满满。因为我第一次看到它的时候，你觉得我看到它的时候，我心里面就想到说，这个城市长得也太像这个肉桂卷了。啊，为什么？因为它的这个街道，整个城市，对对对对对，就是它的整个城市，你从下面上看上去的话，因为它的这个街道是那种同心圆，这样子卷曲的，它不是直线的，它是这样卷曲上去。它的路都是在一直在沿着弯道走，对对对对对对对，所以它就是很有趣的地方。所以它这个地方，它就聚集了很多的这个艺术家。那因为我们刚刚讲到这个地方是以美食著称，所以在这边的话，你真的是随便一家餐厅都非常好吃。那像我第一次去的时候呢，话呢，就是我根本就没有查任何的资料，我只是刚好路过，然后就来这边吃个午餐。没想到一进去之后惊为天人，因为在普罗旺斯或是蔚蓝海岸的这个餐厅，通常你一坐下来之后，你发现桌上就是有一盆这种绿绿的、黑黑的，那叫做橄榄抹酱啊。那通常我不太喜欢吃，因为它就很咸。可是那个地方的橄榄抹酱就好好吃，我一次就吃了3盘，因为它免费。免费续这样子，免费续，但是因为就是真的很好吃。这个地方之所以它的美食著称，是因为这边出了一个就是影响法国当今这个料理一个传奇的名厨，它中文我们叫做侯杰威杰，好，法文我们叫做侯杰威杰，好，他是当今把当今这个法国料理推向国际化的三大名厨之一。那他所擅长的就是普罗旺斯的料理。所以我们刚刚讲到的这个木染之星国际美食节，其实呢就是为了要就是向他致意，从2006年才开始办的。哦，原来是这样子啊。对对对，所以就是他在这个法国这个料理界的地位真的是非常的崇高，而且不只是他一个人而已，因为
既然他是这种传奇的人物之外，他当然会带出来很多徒子徒孙。所以接下来很多的星级主厨，已经就是在现在法国一线的星级主厨，几乎都在他的门下学过艺的。哇！比如说像当今法国料理里头，就是最具影响力的，我们叫做阿兰·杜甘斯，那他也曾经在穆染跟他学过，跟他学过，在他的餐厅工作过。哇哦！所以你就发现这个地方哦，那所以你有机会的时候，真的要来这边参加一下，有没有？就是花一点点钱，然后或者是去感受一下，有没有被米其林星星围绕的那种感觉？哦，真的真的。那今天那个博瑞老师来到现场啊，他还说，我们是不是呢在聊到这个美食之后，一定要请老师来帮我们分享一下，如果我们不要开火的话，怎么样可以自己做出法式的美味厨艺呢？厨的料理呢？对啊，因为就是你人在国外久，有时候总是要自己要能够学个这么一招半式闯江湖那种感觉。是, 是, 是，赶快教大家。对，好，所以我们今天要教大家就是未来还的名菜叫做尼斯沙拉，它很简单，就是你只要准备食材就可以了。嗯，哦，准备食材有什么？要你要准备大蒜、洋葱、番茄、鲔鱼罐头、水煮蛋、橄榄、青葱。然后青椒就是那种长条形的青椒，不会辣的那种青椒。然后黄瓜，然后美生菜。哦，这是你要食材，这个食材就是你知道吗？就是如果你讲究一点，你就把它切得漂漂亮亮。嗯，还像我这样剁剁剁剁剁剁就好了。可以滚边切之类的。对，很简单。然后呢，最重要的是，因为沙拉它其实不太需要就是料理。嗯，对，就是买新鲜的食材。那重点在哪里？精华在它的调味料，就是沙拉酱。所以我们今天请大家有没有可以开始拿笔出来了？哦，好，你要准备的这个酱汁怎么做？对，你要准备的这个是，其实这个酱料是你搭什么沙拉都可以。我们就盐巴、胡椒、罗勒、红酒、醋、橄榄油跟法式芥末酱。嗯，好，重要的步骤就在于，就是说你要先把这个大蒜啊、洋葱啊，然后呢，就是把它切块之后的话，你就是你撒上了胡椒、盐巴，然后呢，跟这个一汤匙的一汤匙很重要，红酒醋，然后先让它、wow. 先让它熟成，就是放着，对，放着，你让它熟成， 让这个洋葱的味道不会这么辛辣。然后再加上一点点的这个法式芥末酱，法式芥末酱的话就是那种会带微辣的黄色的法式芥末酱。然后之后呢，你再调进去的是三匙的橄榄油。然后再把刚刚的这些食材就丢进去，拉拉。就好了，尼斯沙拉，好，有没有简单？尼斯沙拉有没有很简单？大家赶快下班的时候回家准备一下食材，明天早上就有尼斯沙拉可以吃了。我们非常非常感谢老师今天来到现场。如果觉得意犹未尽呢，还想知道更多未来海岸的讯息，可以在4月14号下午2点，在路途中旅书店可以看到老师本人，对不对？对。哦，博瑞老师会在现场跟大家分享更多寻访蔚蓝海岸的绝境秘境，赶快跟老师再挖一些他的私房景点啦！今天非常的感谢老师来到现场哦，谢谢，谢谢，谢谢，拜拜，明天见。